讲重点就是这首歌，我要让大家听到的时候可以跳一下，可以丢一下，丢一下。对，我们请小叶老师您先下。我们请阿毛老师准备。来，刚想各位今天来看我要加啦，没想到现在这么多人，我都吓一跳了。等一下呢，如果你会唱这首歌，请一起跳舞，一起唱歌，一起嗨翻天，好不好？哦！等公车的朋友你好。嘿，哦耶！嘿。 因果是谁人会当了解做阮的悲哀？红红着目屎，也是加甲笑嗨嗨。来跳舞，脚步若是叮当，不管伊是啥人，甲伊当作明白。 人客也对我讲甲乱混，因果是缘分。谁人会当了解做阮的悲哀？红红流着目屎，也是加甲爽歪歪。来跳舞，脚步若是叮当，不管伊是啥。 没有结束了，他们在等我 Q 了。我希望大家可以一起唱，好不好？好哦，好，我们试试看。来，默契，来，来哦，5、6，谁人会当了解做舞的悲哀？红红着目屎，也是加甲笑嗨嗨。 啥人甲伊当作平凡？谢谢大家，非常的配合，谢谢你们，给自己一个掌声，好不好？谢谢。
这个跳跃是不是也是需要练习一下？对嘛？还要再一次。来。